有没有诸法之？没有。所以没有，虽没有诸法之性，有没有尽忠这些相？一样。他就是说，他能显现这些功德义，但为什么之所以能显现这功德义，正因为一切诸法无自相。这一点一般人比较不容易了解。你要知道，我们这个只要你稍微想一下啊，我们现在为什么会有吃？正因为我们会饿。东西种了为什么会长？正因为它无自性。这个东西为什么会有用？一切东西之所以让你受用，都是因为它无自性。所以一个东西之所以能存在，如果如何认识一个东西，就必须要看到它的真正 现象。好，那我以十号为所缘，当我认我的心慢慢清净的时候，我看到这个以十号所以增长啊，增长以禅法得相，得这个相是什么？因为你看啊，当我身心越自在的时候，我的身心就能升起更多的组合，更多的组合，是不是？像我们现在，我最常举例的就是以我来煮菜的话，我大概那个菜就固定那样的煮法，啊、哦，我不大会说把它这样的菜煮成很多类，因为我不知道煮的能不能吃，好、哦。但有些人就能这样调和应用，同样一个东西，它因为它很熟，这个东西加不同的味道就可以变出很多的味道，这就是厨师的妙用啊，是不是？因为它不固定一个角度。不固定一个角度，所以能灵活用，对不对？当我不固定一切法自性的时候，是不是能升起众多功德？一样。当我不执着这个身体的时候，会有什么作用？昏身千百亿。我们这叫业障身，爱他爱到就剩下一身，啊，还会死，够笨的，啊，带着这一身那么大的一身，啊，又跑不掉。越爱他就越剩下一生，而且一生到最后还不自在生。当你舍掉无应生，转为成所作，变化无量。当你的观念不再看在一点的时候，你的观念就开放到能妙观察，不是都从这里来。你不要以为没作用啊，就像现在脑筋灵活的有没有作用？有啊，做这个也成，做那个也成。为什么不固执在一个地方？那有些人的身段非常柔软，见这个人见人说人话，见鬼说鬼话，哎好，哎，这不是狡猾，因为见人真的要说人话，说鬼话他不敢听，对不对？见畜生也能说畜生话，也能说畜生话。为什么？因为他能去跟他起同样的认知心理，认知心理，因为众。动物有没有其他的认知心理？有，它的那个具身我执、具身法执都在的。它的分别我执、分别法执可能比较后天没有什么学习，很浅，但它的其他执着还有。但菩萨就能放下自己身段，所以我常举例啊，你那么想象，为了度化众生，自己变身为大老鼠，啊，我们都不愿意哈。所以如果现在要你排一场戏，你一定我要当公主，我要当王子。啊你说不要，我要当老鼠，没有人讲这句话。为什么？因为总是以世间富贵为自己挂碍处，所以说非得争得那个位置。但菩萨不在乎这些身份，此人该以何身度之，极限何身位之说法。因为啥？一切身皆无身，对不对？他以这样的态度，所以他能平衡的在一切地方，所以他就见到这个人，他能用这样的柔软态度去体谅对方的想法。所以我讲说 EQ 哪有那么多 Q， 多体谅对方就会很多 Q 了，啊 EQ 就很高了。你老是站在自己的想法，想要 EQ 高，想要情绪控制管理很好，人际关系很好，哪有可能？放下自我，慈悲对待，那 EQ 就很高。所以活菩萨也没有学什么怎么 EQ， 他 EQ 最高，对不对？如何放下自我？所以像这个你要讲，当我以一个佛法的相的时候，我到最后能看到，我能看到尽忠相，而这个尽忠相又不是故意单一相，是怎么样？以众功德所先无穷尽的变化的神通相，
是不是？所以以慈悯能成就多少相？所以你看有些人啊，有些人没有读书哦，我看到有些老菩萨念佛念到很有智慧，他讲不出文绉绉的东西出来，但他讲的东西隐藏了很多是佛法的道理。我就碰过有这样的老菩萨，他不懂得佛法道理，不懂名相，但讲出来的是那种相应佛法的道理，这就是智慧啊。从一种简单的念佛荡除自己的疑惑愚痴的时候，荡除自己的愚痴烦恼的时候，哎，他的智慧就开了，类似这样哈。所以于禅法得相，所谓深得殊意快乐，当知得般若三昧啊。这时候会见相啊，就是说，他说如三昧成故啊，得见诸佛。为什么得见诸佛？诸三障碍相已经不见了，诸三障碍的相不见了。我那个瑜伽师论不是临终那个临终的那个，如果造恶业的，我会看到自己那黑影重重，重山叠叠这样哦，一重山一重山一重山，越走越暗，越走越暗。这边是暗的，然后面对自己往黑暗的地方走，临终就是看到这个诸多内心障碍，生出那种黑暗。山岭重重叠叠，这样夜暗夜暗，重重覆覆盖起来，就是这个样子。恶业重的人就这样，你会发觉由自身内心所现出来的障碍相，看不到光明，那人家都一样。那这个龙树菩萨讲的跟瑜伽师利润讲的也一样，一样的道理。所以一个人当他光明的时候，他的那个相就不见了，内心障碍不见了，那些重重叠叠的黑山的重叠就一直不见，一样。那这里哈，你看，如镜中相者，若菩萨成此三昧矣。如镜明镜，自见面相；如清晨水中哈，见其身相。初时随先所念佛，见其色相；见是相以后，若亦见他方诸佛，随所念。随所念方得见诸佛无所障碍。哎，你看很有意思哈、哦。他就讲，因为身心灵活了，所以说这时候你随你的念头要转他方，念头急转，那一方佛就现出，这才是真正要的了、哦、所以说你看啊，初时随先所念佛见其色相，你看我们是用很粗的相哦。你今天即便用黄金啦、啊、用玉啦、啊、用钻石啦、啊、把佛调出来，你能看的依然是很粗糙很粗糙的相。但不妨你用很粗糙很粗糙的相，用很粗糙很粗糙的声音，竟然能念出了什么？念出真佛来。为什么？那个相不过是接引你摄你心的善巧，借着外在粗糙相净化你的心，以后显出来的相是殊胜佛相。所以他讲说，随先所念佛见其色相，那会见到你所念的释迦牟尼佛，你会见到你的阿弥陀佛，好，会见到这个相啊。见到这个相以后，随你要见其他佛的相啊，随你所缘方向，佛就现前啊。是故此人虽未有神通，挥行道于彼，而能见诸佛，闻法无障碍。你看，龙树菩萨就讲这个，他这个当然都是依经典来的啊。他说，四心发意菩萨以诸须弥山等诸山无能为作障碍，亦未得神通天眼天耳，未能挥行道，从此国至彼国，以是三昧力故，住此国土，得见他方诸佛世界。有没有可能？有。所以之前我举那个例子，那个老菩萨他说他你有没有去？去了啊。你相不相信他去了啊？他只要他的身心清净，他能不能真的见到极乐世界？可以啊。一个小孩子也看过啊，他也看过啊，他心清净的时候，他看到弥陀的身相庄严，他看到黄金铺地，他都看过啊。他说没去啊。所以你要知道，
净土从哪里来？净土它，所以很多人不相信，跟你讲你也不相信，就算那个见过的跟你讲你也不相信啊！我把你带到西方极乐世界，你也看不到，你知道吧？因为带到哪里，就在带到这里啊，带来带去你也看不到，为什么？你的烦恼遮障了，你看不到。就像佛陀不是一地一岸就见现出净土，那大家不都怪说，世尊你心净国土净，那你的国土怎么那么脏？那世尊你是不是心有点脏啊？啊，是不是这样？不然你怎么会有这种娑婆世界？他说不是，是你们脏。他脚一按，现出净土像，他是用加持力。他说我的土是这样的像，刚才看的娑婆是你们心中的土像。我处在净土，你们处在秽土，但此土跟那个土是同一土，感受不一样，是，就这个道理啊。所以希望净土在哪里？在八十天中。所以念一定要念到心里，不要念出外面去啊！念到把心里转化，不要一直往外一直念念念念念念啊！哎，好，我们看，《十住毗婆沙论》里面啊，在我们品啊，《十住毗婆沙论》归命相品啊，问曰：云何名为念真佛？答曰：如无尽意菩萨经中说。念佛三昧意，念真佛者，不以色，不以相，不以身，不以性啊，不以他的特性，不以家，不以他的归属种类啊，不以过去、未来、现在，但这个就比较难了哈。现在如果你们弄不懂的，有的人听不懂，没关系，就是说真念佛是如此啊，究竟境是这样，但我现在不清楚，我就养性就好了。啊，免得你现在这个上的弄不下，那念佛念不下去，因为不以音声，那我用什么念？所以有的人念佛念到就淡淡无味了，因为空观观不来，就念起佛来变成淡淡无味，啊，会这样。那有的人不但不会淡淡无味，反而知道一念起众多功德，就在这个音声处成就功德。正因为我不执着音声，方借音声成就众功德。你听懂这个意思吗？正因为我不执着这个身体，我才能妙用我这个身体，对不对？我正因为不执着音声的狭隘相，才能知道音声的广大相。所以正因为我相信音声有广大相，所以我深深不疑，不念它，不言外言，完专注念于音声处。为什么？因为音声就具足一及一切的功德。哇，那是从这里来的、哦、不懂的会觉得音声，我要么就执音声，要么就是说如果不说音声，那我怎么念？但了解这个道理的人，他们会知道说音声处一即一切，具足一切万法功德，在于你能见音声实相、哦、我们比如讲反闻闻自性，楞严经的反闻闻自性，耳根圆通啊，耳根圆通从哪里来？从于闻于音声，见能闻所闻自性，实无能闻所闻，远离见闻觉知，这个才是真正的闻自性，是不是？所以不离于音声，在我念佛当下、哦、我现在简单跟大家谈，免得大家一谈到声的法的时候就开始模糊掉了。其实当我其实前面已经跟他提过了，当我开始念佛，我深信念佛功德，当我在深信念佛的功德的时候，我以专注念佛升起的清净觉念，观我的身心世间的什么虚幻无常，然后我随着我念佛，我观虚幻无常会产生什么？我念佛清净，因为我念佛清净，我是不是能更观察世间无蕴的虚幻无常？可以。更因为观察世间无蕴虚幻无常，我的念佛是不是更加清净？更加清净就观得越细，越细就越上，就是虽然你不是一步到地，但就一路上去，就是这样。所以
你不用急着那个，但这个道理，整个道理是这样，你要相信，你要了解。所以从你念佛的时候，把那个觉的意识带出来，它就会这样一分一分作用。所以你在念佛当中取多少觉意，自然有一分一功，一分功德，功不唐捐。你这样念佛念得很无聊，就有无聊的功德。哎，要多喝水，因为口干舌燥。你念佛念佛，带着一份很谦敬的皈依心，依着法带进去的时候，就有一分一分的喜悦会带上来。那一分一分念佛起来的时候，对世间诸法的观察越来越彻底，对世间人生变化的这种虚幻也能放下，那功德都又上来。就看个人，就看个人。好，好，他自己讲啊，实际上是应该这样：不以过去、未来、现在，不以五蕴、十二路、十八界，不以见闻觉知，不以心意识，不以细论行，不以生灭住，不以取舍，不以意念分别，不以法相，不以智相，不以一相，不以意相，不以心元素，不以内外，不以取相觉观，不以露出，不以形色相貌，不以所行为宜，不以持戒禅定智慧解脱解脱之见，不以实力是无畏啊，诸佛法啊，如是念就是不以这样啊。如是念佛者，无量不可思议，无形无知，无我我所，无意无念。好，这个都是无，反正你就无到底。那为什么这样？我一味无吗？不是，因为诸法本无。无的意思就是我讲的不是那个，有五蕴相，但无五蕴自性。所以我念佛念到最后，为什么不以五蕴相？因为实无五蕴，如何以五蕴来念佛？那不是念颠倒了？所以佛法到最后为什么叫实相念佛？我一句话，该他如何的还他如何，这才叫觉。所以念佛到最后实相念佛，不过是念出了究竟的觉悟。何谓真佛？因为佛是如是如是，我不给他多一分少一分。如果佛不以色，如果色不可得，我如何以色来见佛？如果因身无自性，因身不可得，你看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对不对？那既然无的话，既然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我怎么是用眼耳鼻舌身意来念佛？既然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我为什么用色声香味触法来念佛？所以念佛念到最后，就是所谓的实相念佛，就是该他如何的还他如何，是诸法空相。所以佛法有没有要你去增，要你减，要你多的很多负担？其实佛法到最后就是说，把原来的回归原来，这才是究竟解脱，是不是？你不能在很多地方想象诸佛功德，诸佛功德正因为它回应的诸法实相，才有诸法功德，是不是？所以你看，所有的修行的感应从哪里来？从包括我们现在持名，包括我们观相，包括我们观想，为什么它会有功德？因为每做一个动作，每做一个相应，它都是越靠近诸法实相。包括我们现在，包括我们现在在闻法，包括我们现在在念佛，虽然你不一定很清楚诸法实相的原理，但顺着这个道理在走的时候，其实已经一分一分靠向着诸法实相在相应了，是不是？三恶道为什么背离诸法实相，最远地狱？三善道虽然在世间道，但它顺应世间，顺应世间实相，诸法实相。四圣就开始一分一分得，是不是？那两端以什么标准在哪里？相不相应诸法实相？所以你看啊，同样一个持名，为什么有的人只是升天，
因为他是以不是以更能相应诸法实相的路在走，他带着太多自我三界心在念，所以就有人天福报。但如果他能在念佛当中有更一分的对五蕴的观察，这就顺着出世间，他就往生因缘就更强，是不是？所以他很清楚的两个端点，就看你带几分。好啊，所以说为什么他不以色不以声不以这些一切不以见闻觉知？因为所有见闻觉知啊，就像说不以见闻觉知，就是说你在梦中里面，你能不能用见闻梦中的见闻觉知见到真火？你要正见真火，就请你醒来。所以在梦中里面，你怎么见见闻觉知？梦中的见闻觉知皆观，梦中见闻觉知实不可得，但是内心虚幻所成见闻觉知，所以一梦中见闻觉知皆不取不着，这时候才容易醒来，醒来就能见真火，就这样吧。我知道以梦中觉知，你在那里梦中里面啊，带着包你的行李爬山涉水找火，你去找哪里火？找到的火也是假火，为什么？梦中火怎么是火？知道了吧？就是真火，嘿，原来是这个啊！我们先结这个缘，知道吧？为什么我们到最后在梦中里面，凡一切事念我念念都是什么？以觉念观察梦中一切身心一切事，五蕴啊，乃至也知道四谛啊，不过是。佛为接引众生方便施舍，真实四谛离啊，是观什么？五蕴皆空，是不是？四谛才是这样。如果你不了解四谛的道理，在梦中勤修四谛法，那你不是更加制造梦吗？是不是？我们要讲说，修行但未观破五蕴，不是在执着修行五蕴。这句话注意，你看我修得多好。你讲这句话我就知道不怎么好了。所以当你修行当中有一丝伸脚伸手处啊，你就知道你已经岔开了。所以在修行当中一路境界能不能让你伸手伸脚？不行，只能观察分析。嗯，我但有一分相对功德才有这一分作用，可不可以？可以判断，可以好，可以判断，可以知道说、哦、我现在内心有这种喜悦，这个喜悦是因为我这样修，我这个喜悦这个清安是因为我这个烦恼没有，我可以观察。但能不能自满？不行，一自满就掉下去了，一自满就停了。所以有的念佛就会出现这种现象，修行修到最后境界突然很高很好，下次来、哦、今天要来再来吃一次，诶，怎么都跑不到。那一开始要贪这个境界的时候，境界就不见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当初正因为专心所缘，所以才有这个境界。现在他的所缘改变了，缘到哪里？因为我吃才饱，结果我喜欢饱的味道，啊，就我就一直想观想饱，啊，怎么不饱？因为饱是从吃来，你应该去吃才会饱。结果你竟然忘了饱是由吃来，结果是注意那个饱的感觉，你再注意也不会来啊。你正因为心放下挂碍专心修行，才会有这种殊胜相。所以你不要在这个境上去执着，因为你去执着就表示你对你该下手的地方已经忽略了。但有人不清楚，一稍有境界就贪，一贪就退。那有的人一贪到最后就变质，为什么？带着太多烦恼去搅和了那个境界，那这个就麻烦了，哎，这个就麻烦了。好，所以我就举这个例子，你就知道为什么不以音声不以色相。好，你要知道，如果你观音声观色相，我以此音声我见。